而既然是叫做分子筛洗头烘 AI 滚筒洗衣机，自然 AI 与智能，也就是 H1 和 H1 Neo 超大特点。产品采用了自动投放设计，内建智慧双投放清洁液设计，自动投放洗衣精与柔软精。除了点选触控面板上方来操控产品之外 ，H1 H1 Neo 也支援石头科技自家的 RoboRock APP， 透过操作后即可让手机 APP 与产品绑定。接着呢，我们就可以在 APP 中看到超多的洗烘模式，又可以依照需求、衣物材质等等来挑选。总共呢有25种预设的洗烘模式可以选择。另外呢，也可以透过 APP 来编辑设定专属的洗烘模式，让洗衣服这件事呢可以变成完全的量身定做，体验最全面的洗衣选择。搭载了独家 RR 全自动 AI 洗烘精算系统，可以精准的控温、侦测衣物量来投放洗剂，同时控制洗衣机的程序。在脱水与洗烘时呢，也能侦测桶槽中的配重来校准平衡，让所有材质衣物在洗烘过程中受到全面的洗净和呵护。H1 与 H1 Neo 采用了独家 Zero Cycle 分子筛低温烘开技术，可选择50度 C 低温的基准温控、37度 C 的真丝羊毛烘干等等，在快速吸水烘干同时呢，透过温控也能保持衣物柔软，不缩水褪色。还有表哥，如果说石头科技啊，你会想到什么？扫地机器人、手持洗地机。过去啊，石头科技在台湾一直都是市场销量冠军的地板清洁流通品牌，所以啊，我们对它印象也一直是这样。但就最近呢，石头却走了一步出乎意料的棋，就推出了石头科技史上第一台的洗脱烘洗衣机 H1 H1 Neo 分子筛洗脱烘 AI 滚筒洗衣机，准备要来一镜到底，开创洗衣的新时代。同时呢，也针对母婴产品啊的独立清洗需求，推出了 M1 Pure 迷你洗脱烘滚筒洗衣机，再次开创了洗衣小时代。这次呢，我们要来直接带大家一起来看看这3台神秘的新机。首先呢，我们来看到2台全新的分子筛洗脱烘 AI 滚筒洗衣机 H1 和 H1 Neo。光从外观上先来看呢 ，H1 是黑色 ，H1 Neo 呢是白色。同时呢，在操作面板的设计上也不太相同。H1 分子筛洗脱烘 AI 滚筒洗衣机的尺寸为595×660×850mm，而 H1 Neo 呢则为595×692×850mm。深度与高度都一样，只有宽度的部分呢 ，H1 Neo 略多了3.2公分。容量方面则都是洗衣10公斤，烘衣6公斤。以公升数来说的话呢，则可以一次清洗约72公升的衣物，轻松塞进2-3件毛毯也没问题。在同体积的滚筒式洗烘衣机来说，它的容量真的是超大。没错，其实 H1 和 H1 Neo 2台分子筛洗脱烘 AI 滚筒洗衣机，除了颜色不同、操控面板不同、宽度差距有3.2公分之外，其他基本上都是相同的，可以依照自己的居家需求和颜色喜好来选择。在外观上，产品与我们习惯使用的滚筒洗衣机也相同，水线位于机身的后方，而机身正面下方呢，则同样有排水清理孔，可以按压开盖并旋转打开塞盖，有需要清洁时呢也很好处理。而 H1 和 H1 Neo 还有一点设计，我觉得很不错，就是洗衣机门的设计。滚筒式的洗烘衣机呢，相对高度都不会很高，所以开洗衣槽时呢，都会稍微需要降低一下身段。但石头科技的 H1 H1 Neo 在机门上设计，将开门握把做在机门的右上角，而非正右边，所以开盖时呢都可以更顺手，是很贴心的设计。而方正的外观呢，也让它可以结合柜体变成一台嵌入式的洗脱烘衣机也没问题。在机身正面，我们也可以看到国际羊毛局烘干蓝标认证和洗涤绿标认证，在羊毛类别产品的清洗上也有基本的权威保证。接着我们看到面板部分是2台机下最大差异 ，H1 采用了全彩钢化玻璃触控面板，外表更精亮美丽，同时呢触控表现也很灵敏，在手很湿的情况下也可以正常操作。面板上有大部分主要功能，其他更详尽的选项呢，则可以透过 APP 来选择。而 H1 Neo 的部分呢，则是采用了 ABS 面板、触控屏幕以及旋钮，在操控上更符合传统的习惯，同时在面板上还多了水温和转速可以选择。而 H1 的水温和转速呢，则是在手机 APP 中同样可以选择，所以2者在操控上其实只有稍微的不同，整体功能还是都一样的。再来我们看到产品内部滚筒的部分，滚筒的内部呢采用不锈钢构造，同时呢也有良好的水流扰动设计，增加衣物碰撞揉打的次数，轻松洗出衣物的脏污。而在衣物可以轻松洗净的同时，滚筒内部呢也有先进的桶槽6重清洁设计，包括 RoboRock Lint Clear 毛絮滤网自清洁、银离子抑菌、智慧喷淋系统、全机自动烘干、高温桶槽清洁、抗菌防霉胶条、智能多重净化桶槽等等，减少泡沫、水汽、棉絮的残留，可以给衣物真正干净的清洗空间。而既然是叫做分子筛洗脱烘 AI 滚筒洗衣机，自然 AI 与智能，也就是 H1 和 H1 Neo 超大特点。我们一起来看，首先每次洗衣服前一定会先需要投放洗衣精，有些人会习惯投放柔软精，而 H1 和 H1 Neo 在这部分呢也非常聪明，产品采用了自动投放设计，内建智慧双投放清洁液设计，自动投放洗衣精与柔软精，并且可以整个洗剂盒抽出来添加洗剂，不担心添加洗剂时呢会不小心滴落到地上，而且内容量很大，
添加一次呢可使用约2个月，一次解决2个月洗衣机的添加需求就是超方便。而要开始使用时呢，除了点选触控面板上方来操控产品之外 ，H1 Neo 也可以支援石头科技自家的 RoboRock APP， 透过操作后即可让手机 APP 与产品绑定。接着呢，我们就可以在 APP 中看到超多的洗烘模式，都可以依照需求、衣物材质等等来挑选。总共呢有25种预设的洗烘模式可以选择。另外呢，也可以透过 APP 来编辑设定专属的洗烘模式，让洗衣服这件事呢可以变成完全的量身定做，体验最全面的洗衣选择。甚至呢还有除菌、除螨模式、除过敏原模式，可以将衣物除菌率呢达到99.99%。对家中有过敏儿或是自己就是过敏儿的使用者来说，也可以是舒适又健康的体验。在洗衣服过程中，产品也展现出了绝佳的 AI 智慧系统，搭载了独家 RR 全自动 AI 洗烘精算系统，可以精准的控温、侦测衣物量来投放洗剂，同时控制洗衣机的程序。在脱水与洗烘时呢，也能侦测桶槽中的配重来校正平衡，让所有材质衣物在洗烘过程中受到全面的洗净跟呵护，洗得干净。那烘衣服当然也不简单。H1 与 H1 Neo 采用了独家 Zero Cycle 分子拆低温烘开技术，可选择50度C 低温的精准温控、37度C 的真丝羊毛烘干等等，在快速吸水烘干同时呢，透过温控也能保持衣物柔软不缩水褪色。最后还有一个我很喜欢的空气洗功能。过去我们常常吃完烧烤火锅去完夜店回来衣服就都是味道，或是放在衣柜里面久了有闷味，这时候呢就可以使用空气洗的功能，让60度C 循环温热空气穿透衣物纤维，轻松带走衣物中的异味。出门前用一下衣物就可以瞬间变得清爽，不怕想穿时有味道。那除了正常尺寸的洗衣机，现在有很多家庭有衣物分洗的概念，像是袜子内衣裤甚至宝宝用品都会分开清洗。而这类衣物体积又很小，洗一整锅的洗衣机呢，感觉又有一点浪费水跟电。这时候呢，就可以额外添购一台迷你洗衣机。而石头科技 RoboRock M1 Pure 迷你洗脱烘滚筒洗衣机就是为了这个而生的。M1 Pure 迷你洗脱烘滚筒洗的尺寸上非常精巧，仅有428×489×512mm大，是放在台面上也刚好的大小。同时呢，为了主打可以清洗婴幼儿衣物，它也是台拥有母婴级认证的洗衣机。容量部分呢，洗衣服为1公斤，烘衣服为0.5公斤，8.5公升容量。其实光是袜子都可以塞进去约50双，其他像是内衣裤宝宝衣物也都可以轻松的装入10到20件，当做额外独立清洗的配置非常好用。接着我们继续来看到外观部分，产品虽然很小，设计上却与前面的 H1 系列同样精良。在机身上呢，有 ABS 彩色触控面板，精亮美观，触控灵敏，失手情况下同样也可以正常操作，并且也有智慧投放洗剂的功能。自动投放洗衣机的洗剂盒呢，同样也可以直接取出来添加，也同样添加一次可以使用2个月。在内部桶槽构造部分呢，虽然整个是迷你化的产品，内部构造呢也依然不马虎，也有专属的桶槽6重清洁设计，包括 FreshFeel 毛絮风道自清洁、UVC 杀菌、智慧喷淋系统、全机自动烘干、高温桶槽清洁、抗菌防霉门垫，都可以达到减少泡沫、水汽、免续残留，也一样可以给衣物真正干净的清洗空间。而 M1 Pure 迷你洗脱烘滚筒洗衣机小归小，智慧功能可是一个都不少，同样支援石头科技 RoboRock APP 操作，并在里面拥有20种洗烘模式，可以依照需求衣物的材质来挑选模式，也同样能通过 APP 自定专属洗烘模式，体验最全面的洗衣选择。当然，在洗烘衣服时，独家的 RR 自动 AI 洗烘精算系统也同样有搭配，可以精确控温、投放洗剂、控制洗层、校正平衡，就算小型衣物也同样可以用心来清洗。那难道 M1 Pure 真只是 H1 系列的缩小版吗？其实也不是，它还是拥有自己独特的3系统。首先是针对袜子、内衣与婴儿用品的双重衣物抗菌功能，内建 UVC 杀菌，可用紫外线来除菌，同时搭配自身的除菌、除螨模式、除过敏原模式，可以让除菌率超过99.99%，有效去除细菌。袜子不臭，内衣裤与宝宝衣物也能杀菌后放心的贴身穿。在烘干部分 ，M1 Pure 也独特搭载了 FreshGel 滚筒立体柔烘系统，透过高达每分钟4000转的循环风速与 FlashGel 风道设计所增加的气流面积，提供了高达每小时18公里的强力风量。搭配 RR 全自动 AI 洗烘精算系统提供的所有衣物材质最适当的烘干温度，快速吸水烘干同时，也能保持衣物柔软不缩水不褪色。另外，因为宝宝的衣物容易有尿渍、食物的酱料污渍，或是女生有时候内裤不小心会有点血渍，这时候呢都可以使用 M1 Pure Mini 洗脱烘滚筒洗衣机的独特特自洗模式，来彻底的一次的清理干净。使用上呢也更加的贴合需求。想要一台好的洗衣机，又想要一台能够融入空间，还要够聪明，能够自动给洗剂、制定洗衣行程和烘衣侦测，甚至是抗菌、减少过敏，也能手动使用超强 APP 中的25种洗烘模式。那超聪明的石头科技 RoboRock H1 Neo 分子塞洗脱烘 AI 滚筒洗衣机和 H1 分子塞洗脱烘 AI 滚筒洗衣机，真的非常值得推荐给你。而如果你已经有了一台洗衣机，还有专业级的讲究，想要将内衣裤、袜子、宝宝衣物分开清洗，那同样拥有众多独特智慧科技的 M1 Pure 迷你洗脱烘滚筒洗衣机也非常适合你。OK， 那对于洗衣机的开箱有任何问题，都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，也记得订阅表哥频道，开小铃铛，帮我们按赞，支持表哥做更多更好影片。那我是表哥，我们就下周见喽，拜。